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咸宝宝。现在是我们下午3点38分，但是表弟还在那边一直睡觉，跟猪一样的。我觉得作为一个铁心的哥哥呢，应该帮助他。我们之前有做过这种尖叫鸡的视频，我们知道它的发声位置是这里，只要对着这里吹气，它就会叫。 感觉我好像是卖鸡的一样。除了这些尖叫鸡呢，我们还要准备一个可以吐气的东西，能够有风出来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把尖叫鸡的头给连在那上面，要准备很多尖叫鸡的头，然后一开开关，它就会很多尖叫鸡就会一起叫啊，而它就是一个用来发出风的这种东西。然后我们再打开开关，你们可能感觉不出来什么，但是这样子。 我不应该拿吹狗毛的东西往我嘴巴里塞。搞只鸡试一下。吵死了！你们看这后面有很多的这种出气孔，然后这出气孔我们把这个尖叫鸡摆在这后面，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尖叫鸡大炮了。我们先来做一个鸡头分离手术，像这样，鸡头放这，鸡身不要。 鸡已经被我处理好了，我们接下来拿这个胶带把鸡绑在一起就可以了。哦吼，终于完成了！准备来尝试一下我们这个尖叫鸡百鸡大合唱的场面吧。 当当当当！我的尖叫鸡，接下来我们用这个尖叫鸡大炮去把表弟叫醒就行了。现在的年轻人啊，唉。哦。